地球上最古老的水果，你们吃过吗？就是我手中的这个果实，相信70后、80后的小伙伴都吃过。来，你们看，它呢就是大名鼎鼎的拐枣，学名呢叫做直菊。因其它的外形奇特，但是味道呢吃起来非常的甜。李时珍呢都夸它经霜奶黄，嚼之味甘如蜜。千人千面，对它的叫法呢也各不相同。有的人呢觉得它和万字长得很像，所以呢又称它为万寿果。有的地方呢也觉得它神似鸡爪，又叫它鸡爪果。有人说呢吃拐枣并不甜，那你啊可能是吃错地方了。一般呢水果都是吃果实，但是拐枣啊吃的是它的果絮柄。被霜激励过之后啊，它体内的糖分积累，采摘之后啊做成蜜饯会更加的甜。它的这个种子啊作用也非常的大。经常喝8+1的朋友啊，一定要了解一下。拐枣呢，一般长在高高的树枝上。小时候经常和小伙伴啊，在树下捡些回家，吵着闹着让奶奶做成蜜饯呀，或者熬成糖。这也许啊，捡的就是童年的味道。拐枣这个植物，你们认识了吗？